好，为大家展示的是 Allpine CDA 9805的机型。那它是单 CD 广播，然后已经改装成蓝牙主机。那我们现在直接做这个蓝牙的音效测试哈。然后我们看手机端哈，手机端全部都是没有接这个耳机线哈，完全靠这个蓝牙蓝牙已经连上。那我们直接测试音效哈。忘記他，等於忘掉了一切，等於將風。測試音效非常的清晰哈，高亮立體聲哈，都沒有雜訊啊，然後反應也非常立即哈。我們再測試一下音效。我向拋別，遺失了自己，忘記他，等於忘掉了風。從此永無盡期，刻骨來永久記住，從此永起，等於將心靈也鎖住，同苦痛一起。好，為大家展示到這邊，謝謝各位。